2022年4月7号，中央音乐学院声歌系教授、女高音歌唱家叶佩英在北京逝世，享年87岁。叶佩英生于马来西亚，上世纪50年代回国，一首《我爱你中国》传遍大江南北。4月13号，叶佩英追悼会在北京八宝山殡仪馆举行。上午10时，追悼会正式开始。叶佩英的灵堂被一片花海簇拥，正中央循环播放叶佩英的代表作，四周摆满了社会各界敬献的花圈、挽联。在《我爱你中国》的歌声中，一众亲友身穿素衣，手持白色菊花前来告别。司徒美堂的孙女司徒月桂沉痛地表示，几年前她曾与叶佩英一起同车参加会议，畅聊一路，未想到再次相见竟是天人永隔。有一年我们出去开会，坐在车上，我们俩就聊了一路，真的就跟姐妹一样的，没有任何的隔阂。她别看她是那么大的艺术家，叶老师这个人呢，她真的是一点架子没有，没想到就这样就走了，真的永远会记着他，因为他心里头只有华侨，只有国家，他的这种爱国心是我们所有人都必须学的。身为音乐系教授，叶佩英桃李满天下，当天参加告别式的还有他的学生们。65级校友丁朝元向记者回忆起50年前他与叶老师的相处点滴。他说，叶佩英性格热情开朗，音乐造诣极高，深受学生们的喜爱。反正一到那时候演出的时候吧，总是他的那个最受欢迎的女高音独唱，他就唱那个什么眼口滴水啊，萨尼姑娘赶街呀，他就把那个美声和少数民族的那些都听得如痴如醉。有时候给他即兴弹伴奏，他特别活跃，我呢也特别爱玩，所以他的外号叫大精神，我的外号叫小精神，就这些事儿在一块儿，现在回忆起来吧，特别那个活灵活现的。我学声乐也是因为听过叶老师的《我爱你中国》，然后，当时我的嗓音还条件还没有开发出来，但是我还是听到以后还是特别特别的感动，然后我就是毅然决然的选择了声乐这条路，也是因为，叶老师，我还是一定要把叶老师这种精神传承下去。多年来，叶佩英演唱的《我爱你中国》被奉为经典，家喻户晓。她刻苦钻研中国传统戏曲、民歌的演唱技巧，探索出民族加美声的独特唱法，演唱了《大庆啊，我愿把火红的青春献给你》《沂蒙山我对你说》等多首广为流传的歌曲。